我们来读取数位脚位的信号。我们在我们的 Arduino 周边里面有所谓的数位输入跟类比输入。那我们现在在我们的 Arduino 上面接上一个可变电阻，可变电阻。那我们把它接在 A0 的脚位，在这里接在 A0 的脚位。那我们需要的积木是这一个读取类比脚位，那类比脚位有很多，就0到5，看你接在哪个脚位，请你选择正确。好，选择正确。那我们让猫咪说出类比脚位的值，好，让类比脚位值。那中间给它暂停一下下。好，我们来试试看。程式在执行，好，我们来旋转可变电阻，好，它慢慢会上去，好，最高是1023，好，往回转，它数值会慢慢降下来，慢慢降下来，这样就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类比脚位的数值把它读出来，好，把它读出来，那就看你接的是什么样子的周边，只要是属于类比的，我们都可以用相同的方式。把这样子的数值给帮它读出来，让我们的程式来使用。